这里是快乐的水森林。阿水每天都会跟他的同伴们一起帮树浇水。啦啦啦啦啦啦！浇水之后，树就会很开心地唱歌跳舞。我种下一个种子，终于长出了果实。今天是个特别日子，变得很有活力。有一天，阿水发现树越来越不开心，叶子也枯萎了，一片一片的掉下来。他跟同伴涡轮、水晶、官腔、水蝶决定找出让树不开心、没有活力的原因。树叶、树枝、树干都没问题。他们仔细地由上到下观察树的样子，但是根部的泥土上却有看起来五颜六色的东西。发现有一条长长的排水管连接到山上的工厂。原来是坏坏王把工厂的污水排放到水森林。于是阿水、涡轮、水机、官腔、水蝶他们想一起去阻止坏坏王排放污水，让水森林的树恢复活力。我们合力把它抓起来，又把它吊到树上，问他为什么要这样做。坏坏王没有回应，可是大刀砍不死他，所以他们想要把它拖出去斩掉。坏坏王就说：“斩我啊，笨蛋！斩我啊，笨蛋！”我们听了很生气，所以我们就决定拿弓箭射他。坏坏